将香兰叶去头去尾，剪小段打汁过滤，分散锅，分别加入半杯糯米与半杯香兰汁，半杯糯米与半杯水，半杯紫米与半杯水，开中火煮至锅盖冒烟，再关小火煮约八分钟。开小火，加入500ml椰浆与100克的糖搅拌，再加入盐、玉米粉，搅匀后熄火。将煮好的饭分别淋上椰浆，搅拌均匀。装盘，搭配切好的芒果与椰浆即可。